疾管署公布，北部有一间学校爆发了百日咳校园群聚，而这也是入冬首起群聚事件。没日没夜疯狂咳嗽，咳到胸痛，几乎快不能呼吸。气温骤降，国内也爆出入冬首起百日咳校园群聚。指标个案是一名12岁的男童，在上个月底出现发烧、咳嗽有痰，食欲、活动力都下降，可到这个月症状都没改善，再次就医才发现是感染百日咳。而他的同班同学也出现咳嗽症状，同样检验确诊，都被建议要自主隔离5天。匡列的接触者有30个人，包括有他的一个同学的一个密切接触者以及相关的一个家庭，追踪到1月7号。12岁嘛，所以刚好抗体10年后抗体会消失，会传嘛，一传10，10传100哈，一直传开。这里面可能有很多小朋友需要住院。目前卫生单位也在持续关注这起校园群聚相关接触者的症状，因为百日咳传染力非常惊人，而且初期的症状跟感冒很像，大部分的人都可能会延误就医。如果是成人得到，高几率会久咳不愈；要是传染给6个月以下的婴儿，则容易引发重症，包含肺炎、抽搐、脑病变等，甚至死亡。它是飞沫，当然也可以靠空气了。说空气的话。这个范围哈，大家吸到当然就有可能会被传染到，咳到会缺氧，然后或有些会咳到肋骨哈，断掉，会因为肺炎会死亡了哦。它的这个风险比其他病毒要来得高。除了国内之外，邻近的中国、日韩百日咳疫情也都在持续升温，就怕会随着旅游被带进台湾，再爆一波百日咳疫情。记者魏璇、张元杰台北报道。